灭火了，灭火了！那在那鲁湾呢？这是在成品。好，一起练啊！有准备好，你要记你最爱的人啊！来练啊！
川也有哎，你看哦。看猪肉，哎呦！哎呀，那可以在四川的，我在想。哇！啊，这个四维路地。有没有请酒的会数没有？你刚不是打一次了？他是的3次。用直播的，都是用直播的吗？不容易，不容易。可以拿去马戏团哦。好，我们要奉主的名，在这山上，在新的一年的开始，我们要更加的渴慕神的话语，也愿主的话语真的是能够在我们的生命里面进入到我们的生命里面，我们也能够借着神的话语帮助我们，能够活出主美好的见证。主啊，我跟洪文、家平、家安，感谢你过去对我们的怜悯与恩待。在新的一年里，我们也盼望主耶稣继续的带领我们度过这新的一年。主啊，耶稣，我们谢谢你。在新的一年里，我们真的是要更加的努力在我们的生活当中，是吧？我们要迈向我们幸福的一年。谢谢主耶稣，我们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